我要吃红烧肉。这个鸡蛋你不吃啊？鸡蛋，拿来吧你。啊，真香。那你把红烧肉吃了，我和妈吃什么呀？你吃白米饭呗。完了，我给你做一个鸡蛋吃吧。那我也饿呀。你饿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儿子吃饱了吗？吃饱了吧？哎呀，太好吃了。哎呀，姑娘该你吃。妈，这大米饭有啥好吃的呀？这里面有惊喜。你呀这，里面。还惊喜大米饭有什么好吃的？给我吃你不吃？惊喜惊喜！哎呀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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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放大肘子。哎呀妈呀，两个大猪蹄子，妈吃可香了。你让开，这是我的，我妈给我的。真香。作为专业演员吗？给我吃一口呗。